这个龙虾我感觉是不是有点空？哎呀，啊，这个又花了我半个月的生活费。哇塞，带黄的，哈哈，中奖了，太爽了！哎呀，我先来个原味的啊。其实这个小蘸料已经准备好了，来口原味的大黄。嗯，太爽了，嗯，真好，这就跟买彩票中奖一样。这个小龙虾买的比较合适啊，花了500块钱，500出的头，来一个蘸料的啊，啊，哇，这小料汁老好吃了。哇，啊，太爽了啊！哎，还有黄呢，看见没？啊，哎呦我的妈！给你们来一口，啊啊，嗯，太爽了。无敌的，这小六汁一蘸，嗯，太爽了。